甜甜圈不用买，自己也能制作。哦，大头见，来了，请问吃点什么呢？你给我来个甜甜圈。你看你说的话有毛病。老板，你在逗我玩吗？吃甜甜圈你应该到面包店去啊。去找面包店太累了，就在你这吃行不行？太行了，稍等一下哈。应该很多人都以为甜甜圈只有烤箱才做得了吧？偷偷的告诉你们，其实不用烤箱也能做。你在这吹牛呢你？那么取一大盆面粉，加入白糖、酵母，取一只有想法的公鸡蛋，搅和，差点忘放牛奶了。芜湖，差点又忘了放黄油。哇，突然好尴尬。将它们揉成光滑的面团。妈呀，牛奶放多了。不慌，加点面粉补救下。揉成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盖上保鲜膜，醒发半个小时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醒发至2倍大就可以了。铺张油纸防粘。轻轻按压下排出空气。取一小团，将它搓圆，给它压成圆饼，往中间挖一个孔，起锅烧油，锅中倒入宽油，5成油温下入锅中炸。全程小火炸至，给它翻过来看一下怎么样了？有那味了。这圈圈一直在吐泡泡，像不像在说话？我孤独呀，我一个人的时候孤独呀。炸好，给它捞出控油。这怎么硬邦邦的，像石头的感觉？刚去查了下，原来弄好的甜圈圈还要醒20分钟才能炸的，这样才会比较蓬松。你们看到了吗？这边炸边变大，绝对能成功了。捞出控油，取一盘细砂糖，将甜甜圈滚上一层细砂糖。Nice， 你好，靓仔，甜甜圈做好了。看着还不错。我来尝尝。虽然是油炸的，但里面一点都不吸油，香甜松软，比买的还好吃。